哎，你好，你好，你们就是定做的这个语音自动播放模组，我已经做好了哈。那喇叭这个是喇叭，那喇叭的线我都做留5公尺，就照那个说明，就是一开始说的规格，那里是界限是5公尺啊。然后喇叭是插这个孔，这个按键是切换，就是自动播放，每隔5秒钟播放一次，这自动播放，或者是红外线感应的播放方式。切到 O 是红外线感应，切到 I 是自动播放。你现在这样切过来就是自动播放。这样切过去就记得2台都一样 ，O 是红外线，红外线是 O，压过来。这个是那个自动播放。那我现在用自动播放，就是每隔5秒就自动播放，就是不用，就是一样。那我现在切到红外线感应。这个是调声音大小。那你有时候插上去怎么发现怎么不会动，就有可能你声音把它调到最小声。所以说这个检查一下有没有调到最小声，最小声当然听不到声音了。喇叭我这样子你比较好收啊，你这样子可以收的时候就可以分开收可是这个是接在固定，这个也是5公尺，就感应就是红外线感应器接到这边也是5公尺。那再来这个是电源，电源我这边有写 DC 12伏、DC 12V 跟 DC 5V。这边就是我会附一颗变压器给你，可是我只有附12伏的变压器给你，就是它这个它可以插那个240跟110、220的那个电源，就插头都可以。那插电源这个头就这边的头就变压器就接到这边，这个是用变压器供电的。这个是一种。它总共有3种供电方式，3种供电方式就只能单独用，你不能就你只能同时使用其中一种，你不能两个共用或3个共用，那个会让这会容易故障这个是接锂电池，这个就是接我们的那个行动电源。我现在就用行动电源来做测试。这个变压器没有什么变压器，就插电就可以用了。行动电源就是这个我们行动电源都是5伏，就是 DC 5V， 或者是你有变压器是 DC 5V 的也可以插这边。我会附这个线给你们，就是行动电源接出来可以接这边。这个就是行动电源都是 5V， 或者是其他 USB 的通通是 5V， 5伏。不知道有没有插进去，好，就这样大概。那好，那这个红外线感应就切到中间是关掉你只要把它切到底下来，它就开始。我这个是装这个红外线感应器，这个是吃电池的，这样子比较单纯，它电池可以撑很久。而且你电池比较容易准备。因为它已经感应到就开始播了。我现在让它1分钟先播完。现在是吃行动电源的电。你这个时候去感应，它感应到灯在闪，就是有感应到人走过去感应到，可是因为它声音还没有播完，它不会重新播放。现在停电了嘛，对不对？那我手再挥过去，又感应到了，红灯在闪就感应到了。那我现在先把它关掉，电源拔掉，它关掉。你这个红外线你没有用的时候，因为你看它现在只要有东西扫过去，这个是感应区，感应区你只要有东西扫过去，它就会动作，所以说你关掉就把它切到中间 off， 这样就可以了。它是吃电池的，电池要装在这里面，3号电池3颗。这个有个固定架，看你是要直接用双面胶带粘在一个固定的地方，还是说有一个固定架是可以锁在墙壁或什么的，就看你们到时候你们自己要怎么装。大概就是这样子。那因为我记得空运好像都不能寄电池像行动电源或是里面的电池通通不能寄，所以说这个你们要自己想办法。
啊，这个是你只要有5V 的，通通可以插到这边来了啊。USB 或是行动电源哈，或是变压器都可以啊。这个是要接12V 的啊。这个是锂电池3颗，锂电池18750那个哦，18750那个3颗。这个我本来也是说没有，这个你们要自己准备，因为那个锂电池还要有充电器。其实有这个行动电源跟变压器哦，其实就已经够用了啊。这个锂电池多的，你看你还要去买那个锂电池，还要买充电器，其实这个就很方便了。因为这个其实跟这个是功能是一样的，只是你这个可以多准备几颗就可以了。哦，这个其实1颗应该可以撑蛮久的，因为这个蛮省电的。大概就这样子。那这个是老五的声音，那另外一个那个大白鲨的声音也是操作方式都一样。好，我在这上面也会写这个 DC 12V 跟 DC 5V 啊，这个一样会附这个线。哦，这个是转接线，这个是 USB 转 DC。啊，这个变压器是记得不能插错哦。你变压器上面这个都有写规格，说是它是 DC 几 V 的 ，DC 12V 的，我就只有给你们 DC 12V。可是 DC 12V 不能插到这个 DC 5V 这边会烧掉哦。哦，就记得接线的时候要记得不要插错。OK。